好的，我们现在就开始正式的啊，一个个来缝。注意了，我们必须是单独的一个个的和帽子相缝啊，千万不要从这儿到这儿一头全缝上，然后再缝另外一面，那样我们的帽子就没有弹性了。注意了吗？所以啊，必须要保证这一点。同时呢，我们是让黄颜色的这个恐龙的脚啊，是它是一圈啊，一圈和帽子相缝合的。我们在底下不是有一块是镂空的吗？还记得对不对？所以那一块没有缝的，就是为了给这个帽子留出位置来啊。大家能看清吗？我们静静的看啊。哎呀，这个角度，等会儿。好，现在能看清了，对不对？你看啊，我们在整体的缝的过程当中呢，还是要考虑到它的这个整齐。你看，我们在每一次进针的时候，实际上都是在修正这个它的脚啊和帽子的边沿的部分，让这个位置衔接的非常非常的整齐利落，不要出现任何的瑕疵啊，比如说参差不齐的那些边沿都不能要。你看，多数情况下呢，我都会用这个裸色的线来完成这个缝合，因为我发现这个裸色无论和任何颜色在一起都能够很好的密合在这个缝隙里边。大家看啊，由于我们会缝得非常密非常的整齐，所以呢我只是用单线来完成的啊，这上边其他的这些线呢是我们在缝合其他的那些小小的角的时候留下的啊，大家不用在意它。一会儿缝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呢，我们会对它做出一个很好的处理。你看，多出来这部分呢，剪掉就好了，不会影响的啊。大家一定要注意啊，这个边沿位置的缝合实际上就是调整这个角的角度，就是调整这个恐龙角的角度的啊。大家千万不要以为那一面我们认真缝，这一面就可以不认真。实际上这是帽子的侧面，两部分都会成一个表面的状态啊，呈现在大家的面前，所以两侧都要认真缝啊，不要出现任何的瑕疵。看，你看现在啊，我们这个脚它是往前这样跑的，对不对啊？我们在缝合的过程当中，你看刚好这个位置已经到这儿了，缝的时候我们这样来，看到了吗？就是把它这个往这边多缝合一下，看，这样你会发现这个脚呢就被拽到被拉扯到向后的位置来了，明白了吗？大家一定要注意啊，我们实际上是可以通过进针的角度位置以及这个拉扯的力度啊，你看开始它是这样的，你看现在这样了哈，我们可以通过各种方法啊能够调节这个角的方向的，明白了吗？所以大家不要觉得自己缝的不好啊，有的是方法来给它补救。这位置呢也是一个边沿的地方啊，所以我们把它缝的要稍微的结实一点。好，现在你看我们第一个呢就已经缝好了，发现了吗？这并不复杂，对不对？看好，完成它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继续再缝第二个了啊。你看要剪断线，为的就是其他的那几个角啊能够有很好的这个弹性啊，和帽子相比，你看帽子本身这是很有弹性的，但是如果我们缝的时候啊，这个过程没有注意，就会把这个弹性的这个特点啊给取消掉了，是不是？所以我们必须要很认真的来完成啊，每一部分相互之间不要连接，他们两个千万不能连接在一起啊，只有这样，他们每个人呢都是独立的、单独的，只有这样啊。
还可以使得这个帽子在戴着的时候啊非常好看的同时还极具弹性，明白了吗？这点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就是我们每次进针的时候都是在这个脚的边沿靠上边一点，你发现了吗？我每次都是在这儿进的针，对不对啊？这样呢会让它缝出来的效果变得非常非常的结实，而且很饱满啊，看到了吗？所以大家缝的时候千万不要沿着它那个小小的边儿去缝啊，如果你只缝那个这个脚的小边沿的位置，那么它就会变得很不稳固啊，帽子会立不起来，帽子上的这些小东西呢会立不起来，看上去就不够形象了，所以这点我们要稍微的注意一下啊。如果它有一点点弯了没关系，因为我们内侧还没有缝合呢，对不对啊？一会儿就会给它调整好。看这部分完成之后呢，我们就要翻过来，你看来到它的这一侧啊，这一侧也是，这一侧实际上是决定着它的这个脚呢是往前去去还是跟往后来一点，跟第一个脚呢保持近距离，所以刚才的这个位置很重要啊，你要看你的这个第一个脚和它保持的这个距离呢是否是你想要的，如果离得太近你就用刚刚的方法啊把它往那边拽一下，如果太远就不要使劲这样缝着拽它啊。可以这样缝啊，哎，为什么这差这么多？哦，没给它缝上，哇，我说怎么好奇怪呢？缝的是内面那层啊，但是没关系，我们完全可以给它回到这个位置来啊。大家在缝的时候也是这样，一定要很细心、很耐心的来完成它。出现问题呢，我们就及时的给它补救过来啊。怪不得它两个不一样哈，原来是有原因的呀。看，它因为是双层嘛，刚才我们没有进入它啊。看，我们就是这样啊，一边缝一边找它的这个问题出在哪儿啊？肯定是有问题的，要不然的话，它不会啊变得像刚才那样的大，对不对？因为所有的呢都是采用相同的针数、相同的手法完成的，所以我们在缝的时候，如果发现问题的话，及时给它调整好就行了啊。像我刚刚一样，要折回原来的地方，重新缝了它。这个线呢都已经要没有了，没关系，我们再换一个线继续来完成它啊。现在发现了吧，两个挨着的这个脚，恐龙的脚在缝合的时候啊，刚刚已经给大家展示的非常充分了，我们用这样的方法来调节它，让它变得非常的整齐。这根线线放里边，放里边，也就是我们缝合好之后呢，一定要让它呈现的是一个非常非常整齐的边沿这个状态，看到了吗？这个位置啊，也让它一会儿啊是一个圆圆的形状啊。
那为了让它比较圆，所以我们每次进针的时候很小心啊，位置找的要非常非常的到位。看，我们所进针的这个位置啊，就决定了这个它的恐龙的角缝完以后所处的这个方向，知道了吗？以及它的这个大小啊、高度都会受到我们的这个缝合的影响啊，所以大家通过我们进针的这个位置，就可以很好的啊，将所有的这个角啊，按照我们要求的给它缝合好，明白了吗？你看，马上到这个环节啊，完成之后，稍加整理一下，然后就进行下一个角的缝合啊。下个角呢，我会单独的自己完成，明白了吗？大家就按照我刚刚这方法啊，你们已经学会了第一个、第二个相互衔接，并且它们之间的这个位置一定要圆润的，记住了吗？好，下个视频呢，我会把前两个角啊，我会把其他的三个角啊，我会把这三个都缝完啊，然后剩下最后一个和大家一起缝。好，下个视频我们一起啊。看，现在我们已经缝合好两个啊，我会在私下把这三个完成，然后这个最后一个和你们一起啊。